面真的是生死一瞬间。现在有不少停车场会把部分的车位改为机械式，让更多的车辆可以停进来。但没有想到发生了机械车位的轿车滑落，还差一点砸中人。监视器画面就拍下有个男子牵着电动机车，不过上方的机械车位，一台蓝色轿车疑似没有拉手刹车，结果整台车直接滑落下来。还好这个男子立刻一个翻滚才逃过一劫，不过电动机车还是被汽车的车头压着。很多网友看到就直呼，这根本是电影《绝命终结站》的翻版。